今天是哈利改完，是他们哈利改完，感应咕噜格兰娘麦。然后今天我今天心血来潮，在这个改完期间，我打算做一件事情，那就是你们看到我预备些什么东西吗？对，所以这些东西我想要制作一套以成本最低的成本来制作一套DIY 的 Aquaponics 设备。那我这边预备了这些简单的材料，你们可以过来看看。因为其实我要来种菜的哈，给妈妈种菜。现在我们首先我们去买这个石，然后预备这个一个壶，就是要这样子放在上面，然后水就从这个流跑下来，然后菜就种在这个上面。那这个我大概会做一个12个洞 ，OK， 这个大致上是根据自己的算法。跟着你们的喜好，然后我现在就先画一下，然后来再动。在这里我们就要把这个刚才我们做好 cutting 的把它全部弄出来，然后丢在垃圾桶。所以我就把这个全部放进这个全部洞里面。 OK， 这样子也、yeah, 大概是这样子的，虽然有点难看，所以钻这个洞，把这个洞钻进去。哎，这边还有一个洞。现在我用刀片烧热，然后割它，因为我没有专属的器具，所以我只能用这样子。来，安全，安全的。这个割到了。另外一边，两边都要隔一个洞，就是方便水流。那接下来就使用一条回收的管子，然后剪成一小段，然后减少我们的成本。九牛二虎之力。我用这个 silicone 来打这个洞，把它弄起来，以防漏水哈，两边都是。OK， 来，我们来看，所以要把它涂得均匀一点，以防漏水哈。这个就是我的 bed， 然后打算在这边养两只鱼，虽然有点肮脏。那我今天主要是做一套很简单的这个就是水流动式的这个来种菜的方式啊，是非常简单的。那你们也可以 DIY 你们自己的方法。那我今天就预备了这样的一粒，这个、其实是我养鱼剩下的，不是我养鱼啊，我弟弟养鱼剩下的，所以没有用就成为了我的这个缸了。好，现在我们就把这个钻进这个水袋了，然后水袋里水会流在这边，然后水会流那边下去。
尝试一下开店，看一下怎么样成功。啊！所以它到一个程度，水就会流下来了，所以水就在循环了。连这些败我都是要拿一些回收的哈，没有用的，所以减少我的成本。见证，我们现在给它够够力，三个洞，够够力。对，因为这个洞还没有粘的，所以就漏水了。那到最后发现有一个更好的这个水桶，所以我就把我的这个 base 改了，换成这个更好的水桶。好了，我的影片就到此了。希望能够给大家有一个启发，去制作一套这个水流养殖法哈。这样下期再见，喜欢的记得订阅哦，拜拜。